仪式奖奖。受奖的有3年1班何金林、3年2班黄慧如、3年3班钱欣宇、3年4班蔡碧琪、3年5班洪佩琪、3年6班曾子龙、3年7班郭义成、3年8班蔡成林、3年9班王静芬、3年10班涂君慧、3年11班黄玉璇、3年12班姬胜凯、3年13班罗成廷、3年14班张仁华、3年15班郭永清、3年16班涂玉敏。受奖代表3年7班郭义成。好，这个奖项我们请校会我们的黄玉杰黄理事长来颁证，还有黄会长。恭请会长颁奖。受奖人请坐下。